Hello， 大家好，我是吴月宝哥。今天这个影片呢，我想要来跟大家分享我最近设计的一个小工具，叫做 Fellow Search 的万能工具箱。那么这个万能工具箱呢，它本身是一个 Chrome 的 extension 这个扩充套件。那么这个影片呢，我就想要来示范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东西到底怎么用啊。首先呢，我们先把它加到 Chrome 去哈，那我们就继续安装，然后新增。然后新增完成之后呢，我们其实可以把它钉选起来，固定。那怎么用呢？很简单哈，我们就直接按一下这颗按钮，我们就可以打开 Fellow Search， 对吧？那么进来之后呢，我在这个扩充套件里面设计了非常多的快速键，方便我们快速的在 Fellow 网站呢来浏览。那因为 Fellow Search 网站的功能非常的多哈，所以像我每天都在用哈，在这种情况底下如果有一个好的键盘快速键来帮我快速的导览整个网站的一些功能啊，或者是进到不同的页面，就会非常的方便。那么接下来呢，我就来介绍几个好用的快速键啊。第一个我想要介绍的是 Ctrl B。那 Ctrl B 呢，主要就是可以让左边的这个侧边栏缩起来然后再展开。例如说我现在按这样它就锁起来。那我再按一次 Ctrl B， 它又打开。所以如果说我们今天在搜寻的时候不需要看到左边的这些历史记录啊或者选单，那关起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用比较沉浸式的方式，透过 Fellow Search 来帮助我们探索这个世界。好，我们再按一次 Ctrl B 打开。第二个功能呢，我想要示范就是说，当我们最近几次的这个历史记录你想要搜寻的时候，我们其实可以快速的在这几笔呢快速的导览。那么键盘的快速键呢是 ALT 加 J 跟 K。J 呢就是往下走， K 就是往上走。那么其实如果你是工程师的话，你用过 VIM 这个编辑器，这个快速键是差不多的哈。例如说我想要看最近的历史记录也就是上一则那上一则是 Python 怎么安装，对不对？我们就可以按 ALT 加上 J， 它就可以跳到下一个历史记录。那我如果再按一次 ALT 加 J 呢，它基本上就是再往下一个那我按 K 或者是 ALT 加 K 都可以它就回到上一个记录。然后呢，我们再按 K， 它又回到上一个记录不对，这已经是第一个了所以它如果到最上面的话呢，它就不会再动了。好，那除了这些快速导览的功能之外呢，其实还有一个快速键呢，叫做 Escape 键。好，所以我基本上呢，把整个 Fellow Search 的网站当成一个应用程式来看待了所以呢，当我按下 Escape 键的时候呢，通常代表我已经不想要看这一页了，所以我就把这个 Escape 键呢设定为回首页例如说我按下 Escape 键你看我就马上回首页，然后 Ctrl B， 然后呢马上就锁起来了，对不对？好，那有一种情况我们可能会需要，我想要搜寻过往的历史记录。那么这时候呢，我就不需要用滑鼠呢真的去点历史记录我可以按 ALT 加斜线ALT 斜线按下去之后呢，直接就跳到历史记录的页面。那么如果说你今天跳过去搜寻，你当然可以直接打那么如果你不想搜寻了呢，就按下 Escape 键，它就自动就回上页所以就非常方便所以现在我们已经记得几个快速键了Ctrl B， 然后呢 J 跟 K， 然后 ALT 斜线，还有 Escape这几个都可以在 Fellow 的网站呢快速的导览。那其实还有一个功能呢，也蛮常见的就是主题集的部分，也就是这个东西。那主题集呢，我也设定了一个快速键，就是 ALT 加 T 因为它是 Topic Collection 嘛所以 ALT 加 T 按下去呢，它就直接跳过去主题集。那一样再按下 Escape 键，随时可以跳回首页所以我们整个网站呢在浏览的过程呢就可以非常顺几乎不需要用到滑鼠我们就可以快速的去导览不同的页面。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呢，其实还有一个好用的功能，我想要秀给大家看就是假设呢我按 ALT 加 J 跳到这个 Python 怎么安装。那么如果说这个回答还不错我按 Ctrl B 先关掉一下我如果觉得这个回答不错我想要 share 给朋友那一般来讲我们会用滑鼠呢去按右上角的这个分享那对我这种键盘控来讲的话呢，这个动滑鼠呢基本上就显得有点不专业所以呢我就按 ALT 加 S S 是 share 的意思嘛所以按下去之后呢马上就进入分享的页面现在我的这个剪贴簿直接呢贴上的话，就是 copy 下来分享的这个连结的结果所以呢其实你就可以快速的切换到另外一个视窗例如说 Line 或者是 Facebook， 马上就可以把这个网址呢分享给别人非常非常的方便好，
那么除此之外呢，其实我还有设计一个快速键，真的是非常非常好用。怎么说呢？我们来看一下哈。Velo Search 网站本来就有一个 Ctrl+I 的功能，按下去之后呢，我们本来就可以询问任何问题哈。那我就做个实验哈。假设呢，我说这个现在的这个好，假设叫做纽约好了哈，纽约是几点？那如果我这样子问，对不对哈？那 Velo Search 因为它本身呢是这个AI 的搜寻引擎嘛哈，它可以立刻上网帮我找到现在纽约的时间哈。如果按下 Enter 之后呢，那我按 Ctrl+B 再把选单打开，你会发现哈，我刚刚所提的这个问题哈，现在纽约是几点？它其实会出现在我们的历史记录，但是很多时候呢，其实我们并不想要留下这个历史记录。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呢，我们就可以按 Ctrl 加 Delete 这个是我设计的一个快速键，快速的把这一笔给删除所以对我来讲真的是非常的方便所以 Ctrl Delete 按下去之后呢，这一条就直接删除了，完全不会问你就非常方便因为有时候我们不想要留下一些搜寻的记录的时候，就可以按 Ctrl 加 Delete。最后我再分享一个快速键一样是 Escape 但是呢却不是回首页。我们在任何一个地方呢，输入文字的时候，如果我想要清空这个输入的内容，按下 Escape 键，我也会帮你把它全部清空。例如说，我在历史记录输入文字，那么输入完之后呢，我想要清空这个历史记录，一样可以按下 Escape 键，它就清空了。那我再按一下呢，它就可以再回到上一页。OK， 像这样子。所以以上呢就是我的 Velo Search 万能工具箱的基本介绍事实上呢都几乎没有界面这一堆我目前所设计的功能全部都是快速键，可以让你用键盘呢来操作整个网站，感觉非常的酷，对吧？如果你选择安装 Velo Search 万能工具箱，记得来到这边给我5颗星支持一下哦。好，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边，谢谢大家，拜拜。